老公想通了吧？我今天在这边睡。滚！想通啥啊？想通？哎呦我的妈！他不让我到这边睡，我就不睡啊。他搞不清谁是家里的老大，我就要到这边睡。哼！哎，你干嘛呢又？没干嘛呀，睡觉啊。你睡觉你到隔壁去睡呀？我凭什么要到隔壁睡呀？我想到这边睡就到这边睡，我想到隔壁睡就到隔壁睡，咋啦？你还有意见呢？你别耍无赖行吧？谁傻无赖了？咱分居都好长时间了，再说了，长期分居对夫妻感情不好，所以我决定到这边来睡。哎，不是你说的吗？一人睡一个房间呢？那是夏天呐，夏天热啊，现在冬天呐，冬天不能分开来睡，好冷。哎，得，你别跟我讲这些好吧？你赶紧，我要睡觉了，你出去。我为什么要出去啊？这是你家啊！再说了，这个床也是我买的，我想到这边睡就到这边睡。哎，不是你说好的吗？你睡一个房间，我睡一个房间，咋了？又反悔啊？那多长时间呢？啊！再说了，我也不记得有这回事。我跟你说，今天我必须到这边睡，你有意见吗？我肯定有意见呐！我跟你说，一个人睡啊，不知道有多自在多舒服，我已经习惯了。习惯个屁！我就是要到这边睡。哎，你干啥呢？你咋耍无赖呢？谁耍无赖了？我说了我要在这边睡，你赶紧过去一点来，给我留点位置啊！你干嘛非得在这边睡干啥呀？你到隔壁去呗。我凭什么去隔壁睡？隔壁房间小，我就想到这边睡，这边舒服啊！行，你别跟我扯这些好吧？你赶紧出去，我睡觉了。我不出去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挪还是不挪？我不挪。不挪是吧？那空调是我买的，你一个月交500块钱空调费，我就去隔壁睡，不到这边睡。啥？你怎么不去抢呢？啊，我哪里还有钱呢？钱都给你了。没钱那说那么多干啥？挪过去，空调位置给我睡。你咋跟母老虎似的？是你先引起的，我再问你一遍，挪还是不挪？不挪。给你脸不要脸，挪不挪？过去一点。给你脸不要脸，挪不挪？过去一点。行，我惹不起，我躲不起啊。你去哪里去？我去外面呢，我去哪里啊？你过来。